好，欢迎收看健康答疑爆爆炸。本视频观点来自健康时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健康答疑爆爆炸课堂。我们是由5个医生组成的自媒体，我是主持人小果。今天让我们来说一说，女人一咳嗽就漏尿是怎么回事呢？很多女人平时特别注意自己的外在形象，时刻追求把自己最好的一面展现在别人面前，但是却往往在生活中没有顾及养护自己的身体。如果身体出现了问题，就会带来一些尴尬的情况。有些女人会在咳嗽的时候出现了憋不住尿的情况。那么到底身体出现了哪些异常会导致漏尿呢？孕后盆腔肌肉受损。刚刚生完宝宝的女人会很容易出现咳嗽、打喷嚏的时候漏尿的情况，因为女人在怀宝宝的时候，女人盆腔的肌肉会随着宝宝的长大而逐渐被撑到最大。生育之后，女人的盆腔肌肉因为长时间被撑大，不可能完全恢复到原来的状态，这就很容易损伤女性的盆腔肌肉。盆腔肌肉受损就会导致女人在打喷嚏的时候盆腔张力减少，从而出现漏尿这种尴尬的情况。所以生育过的女人在打喷嚏的时候出现尿液外漏的话，很有可能就是盆腔肌肉受损了。肾功能出现异常。在我们平时的生活中很多男性的肾功能都会出现一些问题，很多男性朋友也很注意养护自己的肾脏。相反，女性就对自己的肾脏关注不多，认为肾亏等肾功能异常现象是不会发生在女性身上的。但是女性的肾脏受损是会影响泌尿系统的，肾脏受损，肾功能出现异常就会导致排尿不正常，就会出现漏尿的情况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说到这里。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，可以在下面评论或者私信我，我会一一作答。